是。谢。手一展一展来耶，王牌要狂耶，长得。赵丽颖一直以来口碑都很不错，圈内人缘也很好，在演艺的道路上堪称励志。这样一个对待事业真诚、对待演戏认真的女子，有着很是不错的未来。不过她却在事业大好之时选择了回归家庭，仅仅用了2年时间便高效率地完成了结婚生子，很快又回归大众视野。可以说赵丽颖是个工作狂了。不过好景不长，曾经与冯绍峰的恩爱并不足以让两人的婚姻撑过4年。今年4月23日，两人公开了离婚的消息，官宣夫妇也走向了结束。离婚仅7天，赵丽颖便开始录制了综艺节目，这个速度让人也有些许心疼。好在综艺节目的主持是赵丽颖非常熟悉的何炅，在节目中何炅有多宠爱离婚后的赵丽颖呢？分成2队的两人进行唱歌比拼时，赵丽颖听到小九唱歌不好听时，开始劝何炅不要唱，何炅就真的开始放水，唱着唱着就将话筒递给了小九，一旁的王嘉尔都看不下去了。赢了游戏的赵丽颖也显得非常开心，看来这个放水也是很值得的。